老板，咱们这海鲜加工怎么收费啊？啊？怎么收费啊？老板在这边。没有啊。里面墙上有。哎，咱们这海鲜加工怎么收费啊？墙上价格有，你去看一下。来来来，这呢？那墙上有。哦。啊，我看看，我看看，我看看，我问一下，问一下。哎，这个多少钱一斤啊？18块。18块哈，啊。这个叫什么呀？花螺多少钱啊？15块。15块哈，啊。弟兄们，10点。哎，白灼是哪个比较好啊？白灼。啊。哦，都可以白灼。哦，这个可以白灼吧？也可以。可以。哦，给我，反正就腰吧，装2斤这个，别多了啊，因为我还要点别的。花螺要1斤。一个1斤。啊，一个1斤吧，花螺要1斤啊。啊，那个要1斤。你有几个就行，我就尝尝鲜儿就完了。不要太认真。啊，不用拿了，不用拿，多少钱就多少钱吧。啊。看看啊，这就是刚才海鲜市场上搞的花螺蛏子，这叫青蛤还是什么蛤，我也不知道。嗯，反正拿回来白灼的还热的，为此啊还专门配了一瓶小酱油。哎，咱们就海鲜大餐就开始了。在这儿回来吃海鲜嘛，肯定要喝点酒。喝酒不开车，开车不喝酒，所以咱们就拿到宾馆里头，踏踏实实的吃，踏踏实实的喝，看看不错吧？总共这一套下来100块钱。这个新鲜的海鲜啊，真就好吃，尤其是这个小花螺，哎呀，真鲜，什么都不用，就蘸点酱油，加点咸，嗯。这个东西蛏子，在北京卖28块钱一斤，在这儿买17。这个小东西啊特别好吃，15块钱一斤。嗯，还有这个应该叫青贝，18，北京应该也是卖20多块钱。我这回洋海走了好多好多地方，像什么洞头啊、平潭岛啊，什么这些地方我都去了。要说海鲜最便宜的，目前还是东山岛。